好的，我们这边来看一下吉尔对阵 XR 的第三局上半场，地图是红教堂。这里这套阵容呢，开局能抓的人蛮多的啊。如果说选择我刚才说的那条阵容呢，可能更加扎实一点。这里看到调师是调师溜不动的，香水等，哎，香水回去一刀误认，先开一刀，对吧？调师碰到杰克，特别是一个老杰克，你是真溜不动的。魔术师呢还可以溜一溜，刚才那个情况直接翻板放魔术棒就过去了。啊，这个调师基本上，应该是很快能倒，很快能倒。这里误认好了一刀，哎，这刀误认，哎呦，老哥你别着急啊，你这，他是觉得误认好了压着这个 CD 啊，前锋这边也没过来，带的是一个金身哦，前锋到位了，前锋到位了，这前锋到位了。这里看见了，看清楚啊，这个地方转不了点，转不了点。香水看前锋，对，主要看前锋。香水这里回去啊，再压一圈啊，不着急，因为现在等于说两个人在修机啊，只有两个人在修机。这里我感觉应该可以先顶出去打一刀前锋，不要直接签，直接签前锋骗金身，这边金身捏得很死没交出来，那么前锋会不会撞救？两台机已经开掉了啊，两台机已经开掉了。这把这个前锋要慢慢的拖，金身还在手上面，那么等于说前锋呢，二次就即使他把人救下来，二次的一个干扰能力应该也是没有太大的作用了。所以这边如果能打个双倒，这边小绝神还是很有机会的。哎，拉球了，拉球了，一刀误认甩，漂亮，对吧？这个躲得很漂亮啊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哎，这边金身不交啊。先金身不交，打一刀，哇，再骗一刀，这里这波这个前锋真的秀，有点秀，金身捏得很死，我卡住你，打一刀，走开，哇，这把这个前锋秀了，真舒服，有这样的前锋，哎，感觉真的心里面好踏实哦。这套阵容本来的厚度可能是这么多，然后有了这个前锋就变成这么多了。啊，当然前锋这个角色呢就是发挥的好跟神一样，发挥的不好嘛那就一坨。啊，发挥的好是一龙，发挥的不好就是一虫。这里一刀误认甩，漂亮。前锋应该是要准备下一步来救，肯定不可能干扰，最后一台电机快要压好了。啊，不对，最后一台电机在开了，不是压好了，口误啊，口误。局势上面的话，五六七来救，而不是让前锋来。前锋在修机，跟园丁一起修，这里压住。因为如果把前锋摸好来救，手上没薄命，其实也差不多。最后电机亮了，对吧？你有挽留，谁管你这个？那这个金身可能就要留过年了。这金身可能要留过年了。来看，一刀误认甩中，哇，这刀误认也打中了。震慑电机亮救下来。这里这两个人都是半血，一刀倒地，三挂先挂死，然后再传，有机会保平，因为这两台机是人皇走到小门。哦，已经在开了，已经在开了，而且马上开掉了，马上开掉了，马上开掉了。挂上一瞬间应该是能够开掉，直接传前锋，这里中一刀误认，板子踩掉，那边要去开前门，但是你让一个杂技演员去开前门好像有点难。这里再等一刀误认啊，不着急，先等一刀误认，把这个前锋留下来再说，其他的先不着急，等误认，等误认，对，两秒一秒，好，误认好了，这前锋要死。这前锋还有一点点球啊，这球不够他拉到这个门里面。那边在开门了，小学生这边也是，反正我就先把你前锋打了，挂上，保住这个平局。可以，这把平局保住还行吧，还行吧。那波那刀关键的误认打在了这个杂技演员上面，是特别特别的要紧的，要不是这刀误认，可能这把有机会三跑。方在第三局的上半场。